在现代繁忙的都市里，偶尔感受一下古典音乐的熏陶，可能会有全新的体会哦。11月9日，菲斯乐钢琴秀现演东方艺术中心演奏厅，一场由著名钢琴家、教育家柴琼岩博士率领其创办的菲斯乐音乐教育旗下豪华教师队伍带来的听觉盛宴，弹指而起。作为教育家，学生们的出色表现总能勾起他的自豪感。现在已经有8年的时间了，在8年的办学期间呢，我们菲斯乐的同学们获得了非常多的好成绩，有100多个国内和国际比赛的大奖的获得者们，经常在卡内基啊、萨尔茨堡、维也纳等地方开音乐会，我们的同学们已经都是小小演奏家们了哈，我非常的自豪。作为钢琴家，他的知音是现代科技与传统相融合的作品，由斯坦福大学音乐学院校长亚罗斯瓦夫卡普钦斯基特别创作，在音符旋律下，相应的幻灯片踩着节奏投射到背影中，令人叹为观止。与柴琼岩弹奏的知音不同的是，菲斯乐联合创始人钢琴家彼得·托马斯则弹奏了巴赫的经典曲目，用经典的优雅感染在场的每一位聆听者。古典的优雅吧，上海报道。